居室的房间呢、啊？卧室。卧室的房间，卧室。他现在完全进不去，没有办法了。一早回家，屋主潘先生无助又无奈，住了三十几年的家变成这副模样。目前整个客厅都已经是散落掉落下来，天花板以及整个是积水相当严重，就是因为他们的天花板是在昨天大约清晨六点钟左右的时候被吹飞，铁皮屋顶吹掀破了大洞，天花板塌下，支撑的木条断裂四散，家具电器淋湿泡水，房间门变形打不开，里面的床垫衣服全湿透。家不是家了。凌晨六点半把这个通通掀掉了。潘先生回忆，五号清晨六点左右，狂风侵袭，天花板先掉了下来，接着屋顶就不见了。他跟太太两人赶紧逃离，现在只能借住在亲戚家。很可怕，很可怕的声音哦，真的，历史以来哈、哦，真的在这里住了三十几年的。面对残破家园，只能等待风雨过后，努力重建，继续生活。华视新闻萧雅欣、谢玉欣，屏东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